嗨，大友，养牛下雨天没有中有牧草，你们的牛都在为什么呢？我的牛呢，已经连续饿了有4天了。现在我们这边已经有4天的时间，一直都是在下雨的，而我的牛已经有4天也没有放出去了。现在我的牛呢，已经饿的是非常瘦的了，已经没有东西给它吃了。我身后呢就备有一些就是这个稻草杆嘛，备的有点少。就这一堆稻草杆，估计扛不过10天了。如果说在趋势这样子下雨的话，真的是一点粮食都没有给它吃了，这个牛就只能饿着了。还有呢，这个稻草杆呢，明年呢一定要多囤一点，不然的话真的是没有的给它吃。这个就是我养的育肥牛了，现在一天呢只喂1顿了，喂2顿，有1顿是喂那个稻草杆，然后晚上的时候就补了一点精料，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木薯，还有一些就是这些这个草饲干我去田里面割的非常的嫩，就喂一点草，就是这样子，非常的瘦啊这个牛。很多人都说我没有给这个牛驱虫健胃就是驱虫的话，我是体内驱虫过1次的，但是可能我用的方法不对，没看到有那个虫出来像这头那么瘦一看就知道是有虫的。体外的话也没有驱虫，然后健胃的话，有人跟我讲，就是买一些益生菌给它吃这个我还没有买估计这几天呢就开始给它驱虫了，再驱虫，然后再给它健胃这样的话就长势就快很多了。养牛呢感觉还是挺快乐的，但是养牛的成本呢有点高，现在目前只有3头牛，后期会增大规模。相比来说牛跟猪，但是这个猪的话成本会更高，因为每天都要吃很多饲料，消耗很多。牛的话就是也会后期像我们专门养这种育肥牛的话，后期它的料也是供的也挺严重的，但是它有一个对比性有可比性，因为它牛吃那么多下去，它也会长肉，而不像猪的会长，但是它的猪价会掉，不稳定。牛的价格呢可能相对会稳定很多，所以说我还是后期会慢慢改行就养牛了，不养猪了。如果说是你们的话，有那么一个猪场，然后还有很多这养猪的设备，你们会选择改行养牛吗？反正呢我呢已经是改行养牛了，就跟这个牛杠上了，今年好好养牛。